国际上要紧来看到罗西亚甲欧美国家进行冷战时代以来上大规模的交换收翻。欧美这边是放出10个人，罗西亚嘛有放出16个人。拜登政府就表示讲，这是外交的一大胜利。不过嘛有学者认为，同意交换收翻，就是去顺着罗西亚的意。听到董事和罗西亚放出来的消息。 美国《华尔街日报》的办公室一时间出现大声欢喜的花休，坐起哩不良机准备回乡的戈舍科维奇表情看起来真轻松。类似的场景也出现伫莫斯科。2022年伫斯洛维尼亚以间谍罪名获逮的杜尔佐夫翁仔某，个两位未成年的囡仔，做伙行落去飞轮机接受罗西亚总统普廷亲身迎接。这届罗西亚甲欧美换犯人的协议。 规模真大，是相当是1985年前苏联集团佮西方有买29个人的交换。这届罗西亚同意释放的欧美人士计共16人，包含《华尔街日报》记者戈舍科维奇在内。有的是互指控做间谍的活动，有的是互罗西亚认定煽动反政府极端思想。 欧美同意释放的10个人，除了杜尔佐夫翁仔某之外，也拢互指控进行收集情报，甚至暗杀的行为。针对换犯人的成功，美国除了表示欢迎互释放回国的人，也讲这是拜登政府外交的一个大胜利。 Today's exchange is a feat of diplomacy that could have only been achieved with leaders that understand the vital importance of diplomacy and understand the vital importance that our alliances and partnerships can play in situations like this. 不过，住伫意大利的罗西亚政治学者认为，若准民主党的阵营想要用这届来优胜后任的选情，可能是形势并告错误。 If Democrats do that, and I'm Donald Trump, and Krasikov isn't a terrorist, I don't know it yet, you can go and say, look, what they just did is they showed weakness. They allowed a killer to come back to Russia, as it will provoke a wave of new murders. 学者进一步指出，罗西亚同意释放一寡异议人士，其实是降低因伫国内政治影响力的手段。欧美同意换犯人，其实是落入罗西亚的圈套。 也若随后的政治效应是安怎，阁爱观察。公司新闻，齐家人编译。